车在晃哦，小心哦。开始了哈。社团是现在没有人。好，没关系。粉丝团已经有人。那我先开始开播了哈。来，各位粉丝团的朋友，大家下午安。今天经理要介绍的这款车哈，是 Volvo 的 XC90 的一代。那一代的 XC90 会遇到最大的问题啊，是这个。这个是后面的避震器，它非常粗一支哈。这个不晓得有没有板上有没有 Volvo 的车主啊，知道这一支原厂的报价大概一支是多少钱？这一支啊，这一支原厂的后面的桶身 Volvo XC90 一代呢，这一支大概啊。可以，买一套 KT 的道路版避震器哦，就这么一支。但它还有它厉害跟专利的地方啦，贵是起来有字的哈。像这个阻尼，它的做动哈，这个也是车友教我的哈。里面有之前的话，有一个车友对这台车机很内行，他说这台啊，在静止间哈，它可能会低一点点，可是做动的时候啊，它会打压力上来。然后会把车高再把它升高一些哈，所以这个，还蛮厉害，所以它有这样的专利，有这样特殊的地方，所以它的单价啊，当然就比较高一点点哈，所以这个是后面的桶身，但这通常会选择 KT 的，都是因为它的避震器的桶身哈，寿命啊已经到了哈，已经坏掉了，所以再来汰换成 KT。那汰换之后有一个状况，设计啊不太一样哈，这个是后面的弹簧。这一条是后方的弹簧，它的避震器是穿越在弹簧里面的，类似像这样子。好，它原厂在车体上的结构是这样子，那 KT 的改了之后，就改成做一个转接座，做一个转接座，然后改成是直卷弹簧。所以这一台我们经常出到国外，有不同车主会有不同的需求，譬如说，他说后方的载重。有可能经常性的载重300-400公斤以上，所以我们就把它后方的弹簧的公斤数呢再拉高哈，以符合车主的需求。所以改了直卷弹簧之后，也许啦也有缺点哈，缺点就是舒适度的部分的话，可能没有像原厂那么好，但便利性的话，还有整体的 CP 值哈是非常好的，因为改了 KT 之后，不仅车高可以调整。软硬度的话也能调整，后方弹簧的公斤数也能适时的再稍微加重一点点。那如果一般版本哈，像今天的道路版的话，我们配置的是12公斤。好，那这个是后方的部分特别的地方，前方的话也还蛮特别的。它的前面哈，很多的 Volvo 的车系啊都是这么样的设计，它的上座有一个很特殊的斜度，所以上座的话如果要做一个新的上座的话，通常它的斜度啊很难做出跟原厂一样，而且比较会容易会有异音哦。所以 KT 的话，对针对这台车的设计啊，是设计成它的上面的一个弹簧的盘径，哦，做的跟原厂一样，所以要砍上原厂的上座。但这个上座基本上这个车子的车龄有一点点年份了。啊，使用的里程数有点多，所以我们如果哈车友啊跟我们订购这一台的话，都会适时的建议把它的上座，这个上座的橡皮啊，这一台有损坏，但是没有像之前损坏的那么严重。之前有发生过这个的橡胶的部分呢，跟它的基座整个已经都不止皲裂，是整个都脱落了哈，所以它的轴心会跑起来，那就有迫切更换的必要性。那这台车的话是算是做预防性的更换，在更换 KT 的同时，一起把上座的部分的话一起把它汰换掉哈。好，这个是上座的部分。那前方的悬吊系统基本上还是一个麦花臣的悬吊系统，所以这台车前面的拆装啊倒还好，没有特别不好拆装的地方。但后方的话拆装上有一点难度。因为它这台车是四轮驱动的版本，所以后方有传动轴，再加上它的上座的所在的位置哈，是在第三排椅子的附近，
所以需要把试毯呢掀开之后，才有办法拆得到后面避震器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后方避震器装好的样子，它本来的弹簧是大卷的，好，那改成 KT 之后改成是小卷的。这里有传动轴，它本来的弹簧，好，本来弹簧是坐在，哦，它是大圈径的，坐在这个地方。那我们改成直卷弹簧的时候，就该改成这里。上方的话就会和一个转接座，这一台车所专用的规格，所以这个是后方。那 Volvo 的话有一些比较早期的，像850之类的车系，哦，它的改法也是像这样子，或者是 S60 的第一代，哦，02003左右的。它的后方悬吊也是类似这样子，但那一台车我们就做一个大卷式的弹簧，所以不同的车系那有不同的改法。好，那这一台车的阻尼调整的部分的话是在上方，上方的话可以做一个软硬度的调整。那基本上这一台车是休旅车，中大型的休旅车，所以车主啊会要求降到很低的几率几乎是零，通常会想要的高度是跟原厂一样高，或者是比原厂略低一点点。那如果这一台车啊有要降得特别特别低的话，那就要注意了哈，这个馒头哈，建议可能要拆掉，因为这个馒头当车高降下来之后，它有做一个原厂统芯的保护机制哈，所以但是改了 KT 之后，这个馒头就不需要，因为 KT 在桶身里面就有一个防止触底的一个缓冲馒头。这个镜头角度可能带一下，因为这一台还蛮特别的哈。这一台我们也忘记有没有做过直播了啦。那这一台车是汽油引擎，我们之前做的哈都是柴油居多。这台车重非常重哈，超过2000公斤哦。嗯，好，前方的话我们配了一个专用的弹簧，刚刚有提到了专用的弹簧，它砍住原厂的上座，所以。它的前方就是一个漫画层的悬吊系统，那大概公斤数的话大概10到15公斤左右。那前方的上座在这个地方，你要爬上去了，小心哦。好，那这个上座在这里，它的上座是有一点特殊的斜度，而且不只有斜度啦，它算是有一个曲面，所以有斜度再加上有曲面的话，要做上座的话可能就比较困难，所以我们的设计上的话就沿用原厂的上座这个地方。那阻尼的调整一样，在这个地方引擎室打开，从这里就能做软硬度的调整，还算蛮方便的。那这一颗是3.2升的汽油引擎，最新款的 XC90 啊，它的悬吊系统已经跟这个世代不同了。比较新款的 XC90 后方的悬吊系统已经没有弹簧了，已经变一个复合式材质的簧板来取代，那也有做气压式的避震器，所以新一代的 XC90 跟这一代的底盘是完全不共用的。那至于 KT 的用料，我们还是来介绍一下好了。 KT 的用料使用的是意大利一整桶进口的 IP 的阻尼油，这个跟我们如果在骑大型重机的话，车友就大概知道，像有一个品牌，意大利的知名重机的品牌叫 Aprilia， 它所使用的前叉指定用油、后避震器的指定用油就是用意大利 IP 的阻尼油。那油封的部分关系到产品的寿命，所以 KT 所使用的油封啊是使用日本 NOK 的油封， KT 的用料都相当的不错。那像这一台车原厂一支2-3万块的后避震器啊，如果坏掉之后啊，没办法，就只能做汰换而已。但 KT 的话，即便里面的阻尼油已经有衰退了，或者是油封损坏有漏油了，这些啊 KT 都是可以拆开单独维修的，也可以说做一个预防性的保养，就跟上座的概念是一样的。虽然还没坏了，可是开了大概8万-10万公里之后，觉得怎么开起来的感觉不像新品刚装好时候那么的 Q 哈，那就代表阻尼油可能有劣化衰退，那就可以跟 KT 或者是跟我们的经销通路来预约来保养它原厂的避震器，都是可以维修的，有问题吗？没有了哈。好，那这一台车前面是麦花臣，所以我们在这个上座仰角上孔的地方有做一个椭圆孔，
所以这台车如果啊安装完毕之后的 camber 角度是能靠这个椭圆孔的一个孔径啊，它有一个微调的一个区间哈，可以做出前轮的一个倾角哈。那离载算的话，沿用原厂就可以了。其他的一些小地方细节啊，这里有 ABS 感应线的固定扣具，这些扣具的话都是跟原厂的位置是一样的。那离载算的话，不需要再换短的可，或者是多花钱买可调式的哈，直接用原厂离载算就可以了。啊，前方的车高调整跟后方的话，因为弹簧跟避震器是做在一体的嘛，所以调整的方式是一样的，都是靠脚座这个的长短度啊来做调整。啊，如果啦，这台车我们有在 YouTube 上面应该也有其他安装的影片哈，如果今天没有介绍到的地方啊，或者是说车友有想要了解更多的地方，可以搜在 YouTube 里面搜寻一下KT Racing， 然后空白 XC90， 应该就有不少的影片可以提供给车友们来做参考。那如果车友们有想要试乘，或者是有任何问题，都可以跟我们小编联络。好，以上是今天 Volvo XC90 MK1 的安装直播分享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